我在滇越铁路芷春火车站待了将近1天，仅仅看到2趟迷轨火车通过。第一趟是在头天下午的5点左右，从开远开往河口，拉化肥到越南，加挂车厢16节。从芷春开始，火车一路下坡，到达河口，海拔落差就达到了1600多米，很多路段的坡度达到了20%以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从芷春火车站出来往昆明方向，这里的坡度有21.2%，这个坡度还是挺大的。在铁路上，你别看它2.1%，但是它对火车来讲是比较吃力的。所以，往返于开远和河口之间的列车都会需要双机牵引的，目的就是为了保证上坡的牵引动力和下坡时的制动能力。这里的双机牵引为什么都是一前一后，而不是重连在一起的呢？其实这和滇越铁路上的人字桥有关。据说这里的双机牵引在2个内燃机车之间加挂的车厢不能少于6节，目的就是不让2个重量较大的机车同时通过人字桥，这样可以最大程度地保护这座100年铁路桥。这是我第2天早上8点45左右看到的第2趟火车，从河口开往开远方向，多数拉的是矿石，供开远磷肥厂生产用。同样也是机车一前一后的牵引方式，加挂车厢14节。1天内只看到2趟车通过芷春，说明了滇越铁路现在的货运很少，绝大多数的运力已经转移到了准轨线路上了。但愿这些货运列车能长久运行下去，让这条老铁路还能继续焕发生机，不至于过早地从我们的视线里消失。